声穿过人海的汹涌我们像是晨昏绕干嘛呢这哪是青梅竹马呀啊,啊兔子还不吃窝边草呢 禽兽！你时光闪耀，温暖我眼眸，在世界尽头和你相拥。你马上就要感冒了。好啊，这正是我的愿望。 我还有两个愿望。什么愿望？你在身边，在你身边。我刚从网上学的，痛吗？出。<laughs> <laughs> 我们和好了是不是？我还得考虑考虑呢。你你干嘛呀、啊？我还得考虑。 你干嘛？一场触手可及的梦，因你而生。穿过人海的汹涌，我们。你要再不回去的话，就要被弹回二零二二年的这个房间了。 那就祈祷二二年这个房间没有人吧。迪迪心动你是光，闪耀，温暖我眼眸，在世界尽头和你。盛豪、啊，嗯，安文哥，你到我房间干嘛呀？ 哦，那这是你房间啊？啊，我送盛豪回来的时候，吉荣不放心他，说让我拍张照片发给他确认一下。他这个二楼我很少上来，就还是找错了。啊，嗯、呃，江盛豪的房间在那个过道对面。好好，抱歉啊，打扰你了。啊、没事。嗯、啊，那我帮你把门带上。好。嗯。 什么情况？盛好江少豪，江盛豪。 不应该啊！哎，是我。哎，我问你啊，大龙，你现在还在跑娱乐版吗？ 孙律师，请坐。有什么事赶紧说，我一会儿还得去见客户。哈，嗯，呃，今天突然把您约出来，比较冒昧啊。嗯，上个月您找我说要联合起来对付何正玉，我居然没答应。后来想起来，当时草率了。何正玉，你为什么突然对他的态度转变这么大？为什么突然又联系我？ 这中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一些私事